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碗是我们每天都会用到的一种容器，我们都以为自己对碗是再熟悉不过的，其实呢并不了解。大到楼房，小到针线，都有风水之说，都有风水讲究。比如吃饭时，我们一定要手拿着或者扶着碗，绝对不可以把碗放在餐桌上，然后嘴凑上去吃饭。若是有客人在，不仅显得没礼貌，而且容易打碎碗。在风水学中，打碎碗有着某种不好的风水寓意，可能会导致麻烦上身，而且绝对不是喊一句岁岁岁岁平安就可以化解的。所以为了避免招惹是非，使用碗时还是小心谨慎些比较好。那下面大佬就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关于碗的民间风水禁忌。一、旧碗为何不可随便扔？有人搬新家，把收拾出来的大大小小旧半碗给扔了，于是乎这半年来他的生意一落千丈，不仅如此，老婆也跟人跑了，自己身体的毛病也层出不穷。经过命理分析和屋宅办公室的勘察条理，有一条结论让他目瞪口呆，都是旧碗惹的祸。无论新旧，吃饭的碗首先寓意是你的工作、你的职业、你的生意，如果你把饭碗扔了，也就意味着你把工作、生意扔掉了。另外碗还寓意着完，旧碗扔了也寓意你扔了就完蛋了，因此旧碗不可随便扔。二、四种碗不能用。从风水学角度分析，有几种碗是不建议大家使用的，随意使用会给家中招来霉运。接下来给大家具体说说。一、磕破碗边的碗碗不能用。平常大家吃完饭洗碗的时候，会容易磕到碗边的一些边边角角，这样的就会有一些碗标已经被磕化了的碗，那么这种碗还是不建议大家使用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碗的一个功能就是主要用来装食物的，如果我们的碗边有磕坏的这种现象，就会造成这种粮食的流失，而且呢还容易造成一种财运的流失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及时的更换，千万不要因为不舍得扔掉而留下来。二、有裂口的碗不能用。如果我们发现碗内有出现这种裂口的情况呢，建议大家还是选择扔掉，因为如果说碗内有裂痕呢，通常会影响我们自己的事业当中的运气，而且有裂痕的碗也不建议大家去使用了。三、寿碗不能随便用。很多老人在过生日的时候，我们可能给他用的碗就是带一个寿字的，寓意着长命百岁，健健康康，以后的生活也会越来越好。这种碗的话就比较吉利了，老人能用，孩子也能用，用了之后我们的财运都会有一定的上升，而且这个碗的寓意特别的好，就是让老人越来越好，长命百岁之类的。这种碗我们是不能轻易动的，就是不能把上面的字改成其他的，如果动了一些手脚的话，就会带来特别不好的事情。四、太大或太小的碗不能用。大家看看自己家里面使用的碗是不是过大或者是过小，那种尺寸比较适中的碗就可以了，如果太大或者太小的话会非常的不美观，而且碗的大小适中也代表我们的生活会越来越富足，也越来越顺利。三、不用的碗如何处理。既然旧碗不可随便扔，那么不用的碗如何处理？有些人实在需要自己将旧碗扔掉处理，玄机建议你一定要用红布包好旧碗才能放心扔掉。不用的碗也是不能乱送人的，除非是寿碗，这个可以送。如果是亲朋好友之间，那么这个旧碗可以送人，这里送给亲朋好友的碗不是寓意完结，而是延续。四、吃饭的碗突然开裂预示什么？某老板在某五星饭店请客吃饭，突然自己手中的碗裂开两半，顿时吓得面如土色，尽管饭店经理赔不是免单，还是让这位老板吓得半死。事后这位国内还算知名的老板官司缠身。从风水学角度看，吃饭时碗自己就裂了，就是风水学上的外因主动，除了可能霉运来临，还意味着死去的人回来看了，或者垂危的病人有不祥征兆。因此朋友们，家中有老人的朋友务必要孝顺老人，否则后果不堪。五、吃饭的碗破损了还可以用吗？从节约的角度，有些朋友还是会继续用破损的碗，一些低档的餐厅用的大部分也是破损了的碗，其实这是万万不可的事情。碗的破损寓意你的生意或者工作的饭碗不牢靠、不稳定，收入不高，甚或有小人挡道，因此谨慎使用破损了的碗。六、何时会使用破损了的碗？在某种特定的情况下需要使用破损了的碗，而不是完整的好碗。比如在中国北方，每当白事的时候，总是要用一个破碗盛满碗的饭，然后在上面插上不灭香，放在灵前，这是为了让死去的人明白这个碗永远都不用了，为了表示怀念的意思。七、人们为何在喜丧偷碗？在喜丧偷碗
这是一种习俗，比如参加百岁老人的丧宴后把碗带走，据说是可以带来寿气的，让带碗走的人也长命百岁。解析这偷碗的风俗从何时而起不得而知，但是从风水学角度来看，这样的碗是寿碗，回去给小孩子用，辟邪免灾增寿，大人用招财进宝添寿。八，打碎碗都能叫做岁岁平安吗？民间流传，当有人有打碎碗就喊几声岁岁平安，其实这只是通用的做法而已。打碎碗有某种肯定是寓意和征兆的，在特定的节气，比如春节，碎了的碗也需用红布或纸包着扔掉。九，吃饭时如何用碗？吃饭时如何用碗？许多朋友恐怕会认为这个不是问题，其实吃饭时是托碗吃饭好，还是端碗吃饭好，还是碗放在桌上嘴凑上去吃饭好，这些都是有风水上的讲究的。请朋友们记好了，最不好的是碗放在桌上嘴凑上去吃饭，注意饭碗一定要用手拿着或者扶着才行。另外，托碗吃饭适合在有礼节讲究的场面，比如和你的领导和有权有势但不熟的人，在长辈面前等应该都是托碗吃饭，端碗吃饭就是随意了，当然熟悉的人就无所谓了。十，风水碗如何使用？所谓风水碗，指的是虽然是碗，但不是用来盛饭用的，而是用来调理办公室风水用的。如果你觉得自己犯小人或者财运不那么好，那么你可以在自己家中或者办公室摆放风水碗。风水碗就是用适合自己命理五行的碗，比如陶瓷碗或者铜碗或者木碗等等，盛上阴阳水或者安人水，再在水里放几枚硬币，通常将此风水碗放在窗口，因为窗口是纳气的地方，装水的碗里放硬币是指金生水，水旺财，这是化小人和求财旺财的意思。不过不是每个窗口都会收好运的，放硬币是金生水之意，加强水的力量。十一，为何白事的要摔碗？大凡遇到白事的时候要摔碗，有的地方结婚的时候如果碰到别人白事的就要摔碗，其实这都是一种风俗，讨个吉利。也有人会梦到摔碗，其实从风水学来看，认为梦到摔碗不碎，母女之间关系稳定且可以长久，否则梦到摔碗碎，你们母女之间关系不牢靠，容易受到感情波折。十二，碗筷的风水禁忌。有的人习惯不用的碗筷直接把它扔了，于是他的生意一落千丈。在风水上，碗筷是不能随便扔的，平时吃饭用的碗代表自己的工作、职业、生意，如果把自己的饭碗都扔了，自己的事业能好起来吗？因此尽管是旧碗也不可随便扔掉，如果碗筷实在是用不上了，那就把用红布包起来再扔掉。我们经常在某些低档的餐馆看到破碎了的碗仍然在使用，其实这是万万不可的事情。破碎的碗代表生意或者工作不顺不稳定，是不好的兆头，因此千万不要用破碎了的碗，除非在某些地方的习俗，在举办白事的时候用一个破碗盛满碗的饭，然后在上面插上不灭香放在灵前，代表这个碗永远都不用了，为了表示怀念的意思。其实吃饭用碗也是很讲究的，吃饭的时候最忌讳碗放在桌上嘴凑上去吃饭，一定要用手拿着或者扶着才行。如果在比较讲究礼仪的场所，比如和自己的领导或者比较有权势的人，这就比较适合托碗吃饭，端碗吃饭就是随意了，当然熟悉的人就无所谓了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您时时心清静，日日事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